棒得很。下了一天的雨啊，咱们炒一点鸡块，晚上喝点酒暖暖身子啊。又是雨啊！这还有一个大纸呢。这个喝酒啊！为啥？天天喝酒就喝不惯吗？喝不烦呀，今天。喝不惯再说。不是没酒喝吗？你这会儿这不有菜，就菜吃不起吗？韭菜吃不饱呀，没酒啊。没酒没酒，天天好好的。我这还是喝的中的酒啊，品质的话，这种便宜，另外的话还好喝啊。先倒个大半杯吧。可好吃还行啊？好吃很，你看好吃很。好吃的很吗？你再让我点俺点饭，不然大米。你大妈做的，不是我做的，可好吃。好呀。大美女今天晚上也辛苦了啊。这是2个菜啊，加一个小凉菜啊。我感觉留的好像不太熟，还要拿饭。今天给我拿馍呀，拿一袋儿。手没洗？是。拿一种好的。最近好累不用。吃一半好。拿来就吃呢。来，我吃。好，你吃，加饭。吃点肉快。吃点肉，香得很。有点吃的。就是这种感觉。下了雨，吃上肉，喝点酒。就差找个美女。这边儿这不有吗？这老了，换个新的。再换个年轻，现在老了。对，再换个年轻的，我老了。我想王思成那么有钱，别说1个2个有。你不是话这么着出吗？这不坏的人，出都。我没法装错，你自己说的呀。我没说。不坏，俺就狡辩。对你这样的。你这俺这么说过这一句话没？没有吧？咱没说，你都讲换号码，换个码，咱没讲。天天给你要换个号码。我给你换，我也没换。俺今千万不能换号码，号码会打俺呀。那就在号里打你2个。当小孩面别来讲，人不好，知道吧？以后你把个这换。要从小要教育，不是你这样教育的，知道吧？教育很，就是教育。女的不肯过，人给这个换个新码，可得。这明天还光下雨呢。喝了一半了，喝一半了。下雨上课。明天还下雨吗？西安，快来快！吃早饭晚。我给你2个讲，小亮哥这会儿要拍一辈子。你应该知道啥叫一辈子。今你点的赞，我说。给我点个赞吗？等你死的时候还得拍我。拍一辈子是啥意思？你也知道？今你点的啥时候都拍。就是直到死的那一天。今你点的赞。老铁6个6，你说。老铁666。你点的赞，老铁666，你点的赞。我感觉这再辣一点，辣点爽。你爹吃，别饿死全。靠，不好吃了靠。好。要说长着俺们呀，要说长着俺们，要说长着养你。养我吗？要说俺们呀就养你说好哎。孝顺的很啊，谢谢啊。无事上方请奏。
多次私自处置所关押之政治犯人，及时予以撤换。这都许签了吗？再稍倒一点儿。好白。加上倒这个锅的话，喝的有一杯啊。好，差不多了。这一杯的话有2-3两，喝奶酒就够了啊。喝酒。看下去。喝一口。我知道钱。下不敢喝，倒一点，弄一个。倒黑一点。这一喝就脸有点红啊，有点发红。可爱了美女啊！你就是爱着，你好想看着美女。好，在一起，拜拜啊！